你身上怎么这么香啊？因为是展男香啊。展男香？展谁啊？当然是展你喽。展我？你不信就算了。真的假的？那你家倒了热茶。要不要上去喝口水啊？那个前面有超市，那我超市买水，我不上去。我上次问你喜欢什么颜色的袜子，你说黑色，我买好了，穿给你看。那我家炖排骨了，那我就不上去了。到了到了，马上到了。那你下次什么时候去？下次你给我打电话嘛，就你不上班，你休息的时候就行。你说话算话，没骗我吧？没骗你。好吧，那我走喽。Later。你把他送回去了？是啊，你看我跑得快。怎么这么久？你是不是送到手了？这还久？我跑过来了，就送门口就行了。真的？真的，男生嘛，送女生回家很正常。好吧，那走吧，吃饭去吧。你想吃什么？我给你找个吃的，对。真吃啊？吃黄花菜什么的。也行，那走吧。好吧。六二，我吃啥？啊？咋了？我先送你回去吧，然后晚点吧，我去湖北那边还有点事儿，然后有客户啊，我得去应场一下。女的？那我也不知道，老板通知的，那我得过去看看。好的。乖，下次再去。好的。Later。